摩根大通发出警告，日元套利交易平仓仅完成一半，提防黑色星期一行情延续。摩根大通全球外汇策略联席主管桑迪利亚表示，由于日元仍然是最被低估的货币之一，近期套利交易平仓还有更大的上升空间。他指出，日元套利交易仅完成了50%至60%左右，警告短期波动尚未真正结束，只是目前速度比以前缓慢一点。彭博社报道，由于对美国经济衰退的担忧以及日本央行加息，日元波动性在过去一周大幅上升，导致外汇交易遭受重创。日元套利交易以低利率在日本介入资金，并购买其他地方的高收益资产，这长期以来一直受到投资者的青睐，因为波动性仍然很低，交易员押注日本利率将保持在最低水平。但过去1个月，美元日元贬值11%，导致许多此类交易亏损。随后，投资者纷纷平仓日元空头头寸，这震动了新兴市场和发达市场，而这些市场曾经是投资者部署这一策略以获得更高回报的目的地。墨西哥比索是平仓交易的最大受害者之一，本周早些时候继续下跌，过去1个月的跌幅达到 6.8%， 是彭博追踪主要世界货币中跌幅最大的。桑迪利亚称，套利交易不太可能在短期内恢复到日元上涨之前的水平，因为短期大幅波动对投资组合造成的技术损害不易消除。一个好的情况是，市场在当前水平附近稳定下来，最多可能出现轻微复苏，他说。但在许多情况下，市场往往会继续波动，只是速度比以前慢了一点。日本高级经济学家 Taro Kimura 表示，日元套利交易似乎正以自2007年次贷危机爆发后日元飙升以来最快的速度平仓。自3月份以来，我们一直警惕日元命运急剧逆转的风险，现在它正在成为现实。他指出，我们的模型显示，对美国经济放缓的担忧是主要驱动因素，而不是日本央行最近的加息。日元今后的走势可能主要取决于美国经济如何发展，以及美联储的政策制定者如何反应。根据美国商品期货交易委员会 CFTC 上周提供的数据，在周一的抛售之前，日元空头平仓已经开始，即使还没有完全平仓。数据显示，在日本央行于7月31日加息之前，杠杆基金一直在加大对日元进一步贬值的压注。简单来说，日元套利交易就是介入日元，然后投资到其他收益率更高的市场，比如美国市场。由于日元利率很低，这种套利交易曾经很受欢迎。但是随着美联储加息，美元走强，日元贬值，套利交易者开始亏损，纷纷平仓。这种平仓行为导致了日元进一步贬值，也引发了市场波动。摩根大通警告，日元套利交易平仓尚未结束，短期波动可能还会持续。日元未来的走势将取决于美国经济的走向和美联储的政策。本视频内容仅供参考，不构成投资建议。风险提示：投资有风险，入市需谨慎，请理性投资，不要盲目跟风。点赞关注，开启小铃铛提醒，不错过精彩内容。